这是刘总之前在我们场地租了2年我们的那个挖机做裸租，租给他干了2年，后来挣了点钱，现在准备自己买了设备。我们把这台准新的才400多小时的以租代售给我们刘总，现在在给他安装这个夹木器，因为他是做3工比较多，所以我们给他配上夹木器一起打包租给他，以租代售卖给他。刘总。今天交机咯，用机顺利，赚到钱来，大吉大利，来，谢谢老板。